你好，季总，我叫林薇，是您的相亲对象。我今天的相亲对象季秋白，同时也是我的采访对象。林小姐常年在国外，怎么突然回国，还来与我相亲？像季总这么优秀的联谊对象，值得我亲自回来见一面。林小姐过奖了。那我就开门见山。林小姐对联姻的具体条件有什么要求？相比彩礼数和家族利益，我想了解一下季氏在夏市规划的绿色能源项目。林小姐的关注点倒是出乎我的意料。如果季总不方便回答的话，我们也可以换个话题。林小姐有什么想问的，但说无妨。那我想请教一下，季总是如何平衡企业利益和城市生态机理的呢？季氏的理念是让能源发展成为城市的基因。靠近我，玩弄我，完成我，用一身蓝色的笔握。季总，您看一下这个。这是那个穆云生写的？是的，今天刚刚发表，与我们的理念高度重合。这么巧？对不起，季总，关于联姻的问题，我可能还需要再考虑一下。告辞。穆云生，林薇。季总，您怎么了？去查一下林薇在国外的信息，还有昨天和我相亲的那个女人。季总，您昨天不是刚和林小姐相过亲吗？联系这个穆云生，就说我同意他的独家专访。是。姐，主编让我通知您，季氏的专访谈下来了。他们不是不接受专访吗？季总助理刚来电话了，主编说这个客户对我们非常重要，请您务必一定要准时到达现场。好。去季氏大厦。进。季总您好，我是都市日报记者李月，穆记者今天临时来不了了，安排我来完成这次专访。来不了？是的，不过您放心，我这边也安排了详细的专访提纲。林小姐的要求我明白了，很遗憾，我们没有缘分，但尊重你的决定。感谢您的理解，也祝您早日找到合适的联姻对象。林小姐，任务完成。姐，今天白跑一趟，季总拒绝让我采访，他说必须要你去。
可以拼个桌吗？请便。林小姐常来这家店吗？我上周也在这儿见过你。是吗？我不记得了。啊，可能是我认错了。季总经常来这儿？偶尔吧，不过今天运气很好，见到我想见的人。季总，我以为上次已经说得很清楚了。关于联姻确实说清楚了。林小姐，下周6有个画展，是纪氏艺术基金会办的。我想邀请你一起去。季秋白这什么意思？只是朋友间的艺术交流。我考虑一下。那我等你答复。穆医生，有个紧急任务，纪氏艺术基金会下周有个画展，主展画家陈默是业界新星，你负责做个深度专访。林家那边到哪一步了？还在谈。董事会那帮老东西，天天在我耳边念叨，说你不能担起这个大任。你也知道，我把你扶上副总裁的位置上，花了多大的力气吗？知道，知道就赶紧取来林威。这样林氏的资源就是我们的，董事会那些质疑声自然就消了。下个月董事会之前，我要看到你们订婚的消息。纪氏这个系列报道，你们谁有突破性思维？我不想再看到什么表面文章了啊！是这么做吗？都不知道他的弱点是什么。主编，纪氏现在最大的痛点不是业务，而是继承人的信任危机。季秋白作为私生子被接回季家，12年爬到副总裁位置，至今却仍有4名元老公开反对，他的危机感就是我们最好的切入点。这能行吗？他怎么可能知道？别吹了，这种豪门内幕我们怎么可能拿得到？就是说就是啊。季秋白下周3会出席未来城市论坛，并发表主题演讲。哎，你是怎么知道的？记者有自己的消息渠道。总之，我的建议是以继承人焦虑与新能源布局为双主线，在论坛上发表提问，同时通过私人渠道接触他的核心圈层。2周内我会交出3篇深度报道。2周做3篇？怎么可能？1篇人物特写，1篇产业分析，1篇董事会权力博弈的内幕。我感觉是假的。好，这个系列就由你来主笔。如果成功的话，以后财经这个板块由你来负责。穆先生，你也太赶了。就是对呀，季秋白根本不搭理我们呢。对呀，是啊，说的没错。他不会，因为他比我们更需要在媒体上塑造正统继承人的形象。不是我们求他，是互相取暖。吹牛，说的跟真的一样。再看陈老师的话。听说陈老师为了这幅《雪夜孤舟》，在长白山住了近3个月。你知道的还真多。艺术家的创作故事往往比作品本身更有价值。季总如果不介意的话，待会儿为我引荐一下。陈老师，这是林薇小姐，林氏集团的千金，也是您的忠实仰慕者。林小姐，
你也喜欢这幅画吗？我不只是对这幅画感兴趣，我在想，您用这种近乎残酷的灰蓝色调，是想表达孤独，还是想表达孤独中的倔强？很少有人能感受到这一点，大多数的人只能看到压抑。只有真正经历过孤独的人才会明白，孤独不是妥协，而是选择。我听说您下一站要去巴黎办展，是否还会延续这个系列？相比彩礼数和家族利益，我想了解一下季氏在夏氏规划的绿色能源项目。有点意思。我没想到啊，林小姐，您在美术上也颇有见解。好久没有人这么懂我的画了。方便留个联系方式吗？不好意思啊，陈老师，这边有几位朋友等着微微过去打招呼的。那好吧，有机会我们再聊。好的，陈老师，预祝您巴黎画展举办顺利。还差几个问题没有答案，不过还好，足够一篇深度访谈稿了。采访顺利吗，记者小姐？季总，您什么意思？季先生，您这是什么意思？紧张什么？我只是觉得林小姐刚才和陈老师聊得那么专业，不像单纯的收藏家，倒像做过功课的业内人士。季总说笑了，我只是比较认真而已。是吗？那这里怎么有录音耳机？林小姐参加画展，还需要随时记录吗？被发现了。其实是父亲让我了解一下国内艺术市场，准备做份投资报告，又怕直接问太冒昧，所以才想着多听多记。原来如此。如果林小姐的报告需要数据支持，季氏艺术基金可以提供。谢谢季总。不客气。我们都是为了达到目的不择手段的人，不是吗？小心！措手不及，遇见你，我开始变得不太亲密。下次记得穿低跟。下次记得穿低跟。我该走了。下次什么时候能见面？季总，不用急着回答。我就想知道还有没有下次。季秋白那边处理的怎么样了？为了奶奶的病，我必须克服一切困难。有些难产，我会尽快处理。季秋白，你到底在想什么呢？奶奶，你醒了。生生，来，生生过来坐。奶奶，你认出我来了。慢点，我喂你。生生，你怎么穿这么少啊？奶奶，我不冷。
谁？你们为什么把我关在这里？护士，放我出去！他不是我的圣上，莫小姐，他不你是我的先出去一下，圣上，让老人家冷静冷静。不是我的。奶奶的病又严重。莫小姐，主任让您去一趟。您奶奶的肺部出现新感染，必须升级抗生素，加上靶向药，这个药费用至少要15万。而且实话实说，以她现在的状况，常规治疗只能拖延时间。如果经济允许，我建议考虑国外那种免疫细胞疗法。多少钱？一个疗程50万，至少3个疗程，而且要去私立医院，我们这里做不。好，我会尽快筹钱。哎，王总，那篇新能源负面报道我们已经撤下来了。哎，对，啊，技师那边我们也打好招呼了。哎，是，好的，王总再见。这就是你写的深度报道，里面通篇都是对技嘉技术路线的质疑。不是，你想干什么？谁让你这么写的？我写的都是事实。技师那套储能方案在极端天气下的数据确实不透明。我问了3位专家，我要的不是什么事实，我要的是能带来广告的报道。穆医生，你真把自己当无冕之王了？我告诉你，离开报社这个平台，你什么也不是。所以主编的意思是，想让我写虚假吹捧。我的意思是，认清楚自己的位置。你一个外地来的，没人脉没背景，我能把技嘉这个案子交给你，已经是天大的恩惠了。就这样，按照我的要求重新改一下。财经板块副主任的位置，我还能考虑考虑。副主任、主编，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技师这个案子是我自己争取来的，城市论坛的邀请函是靠的我自己的人脉，就连画展的专访机会也是我自己争取来的。你要是对我的工作不满意，我可以带着这篇方案去找别的媒体。我相信财经周刊或商业观察会很感兴趣。穆云生，你呀，不要太天真了。你跟踪我？哎，我也不想啊。不过我也很好奇，你穆大记者获取信息的渠道到底是什么？哦，你说啊，如果曝光了你套取商业信息的渠道是这样的，那以后还有哪家正规媒体敢要你？你想怎么样？很简单，记下这篇报道，按照我的要求重新写。第二，报社下个月高层改选，给我写一篇正面报道，我要拉拢王董，还有他儿子那个烂尾的房地产项目，我想你知道该怎么写。好。哎呀，这就对了，去吧。明天下午3点，要不要见面？奶奶的病需要很多钱，还被主编拿捏了我的把柄，职业生涯命悬一线，而姬秋白是我手里唯一的一张能改变这一切的牌。好，3点见。确认了，林小姐近1年没有回国记录，而且她的银行卡最近有一笔大额转账，打款给了穆云生。穆云生女，24岁，从小父母离异，双方都不愿意抚养她，是奶奶靠捡废品和做手工把她拉扯大。
毕业后，穆云生进入了报社。3年前，他奶奶确诊了阿尔茨海默症以及肺癌，他才开始尝试职业相亲对象的身份。原来如此，我们都是没有退路的人，在命运的棋盘上，我们都是棋子，却都妄想成为棋手。林威那边的调查到此为止，把所有痕迹清理干净。季总，那联姻的事情……联姻继续，和这位林威。季总，恕我直言，真正的林小姐虽然任性了些，但毕竟是真千金，而这个穆云生，他毕竟是个冒牌货。正因如此，他才会珍惜我给的一切，而且他是记者，这一点对我来说很有用。记者，我需要正面的媒体曝光，一个记者妻子可以帮我掌控舆论风险，而且同样懂得在夹缝中生存，知道抓住一个机会努力往上爬的人，我将会把他变成我最强的盟友。而且他照顾奶奶的样子让我想起我小时候，我妈妈生病，我也曾这样守在床边。 I'm still waiting for you. I'm still waiting for nothing. Come back to me. 3点见。 Come back to me. Would you be honest with me? 季秋白是我唯一能抓住的机会，不是以慕云生的身份，而是林薇。这场戏我必须演到最后一幕。今天很漂亮。季总每次见面都要夸一遍吗？实话实说而已。水温刚好，林小姐，你好像总能在细节上给人惊喜。比如第一次见面，不问彩礼，问能源；比如在画展上能和陈默聊到他的创作内核。林小姐，你真的很特别。季总约我出来，不只是为了喝咖啡夸人吧？就不能是因为我想见你吗？其实今天我也有事要跟你商量。说。关于联姻的事。联姻的事情，我记得林小姐好像明确拒绝了。人是会变的。我回国这段时间，我见了很多人，也想了很多。与其被家族安排去相亲，不如找一个合适的。那你是觉得我最合适？你聪明，有野心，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什么，而且我们相处得很愉快，不是吗？林小姐这话让我受宠若惊，不过我想知道为什么突然改变主意？毕竟以林家的条件，你可以有更多选择。因为我累了。季总应该明白，在豪门圈子里，每个人都戴着面具生活，而我想找个至少可以暂时摘下面具的地方。而和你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可以聊艺术，聊商业，甚至聊那些别人觉得不该是千金小姐关心的话题。这种自由难道不比任何联姻条件都珍贵吗？如果我答应，林小姐想要什么？第一，我需要尊重。我希望在这段联姻中，我们是绝对平等的合作伙伴。第二，我希望有属于自己的空间和事业。第三，如果可能，我希望在这段婚姻中，至少能有一些真实的东西。林小姐的话总是能出乎我的意外。好，我答应你。那我们走吧，未婚妻。去哪儿？
既然要订婚，总得先见见家长。现在会不会太快了？放心，有我在。第一步成了。这位就是林小姐吧？我爸呢？林小姐上门突然，而你爸临时有事。不过他知道林小姐要来，可以让厨师做了几道新菜，也不知道合不合你们这些年轻人的胃口。谢谢伯母，快坐。听说林小姐是在洛桑读的艺术管理。是的，伯母。我们家侄女前年也去了洛桑读书。她说那边冬天冷得厉害，宿舍里的暖气也不足。林小姐当时住的宿舍，吃饭就吃饭，哪来这么多问题？伯母，我住在蒙特勒湖畔的公寓，父亲怕我受苦，提前购置的。国外的暖气确实不如国内的，所以我经常去图书馆待着，那里比较好。果然没让我失望，我就需要这样的季太太。是图书馆。林小姐这件大衣颜色很衬你，是哪个品牌的新款？我还没见过这个款式。不是什么名牌。微微对穿着不太讲究，她觉得舒服最重要。这是我去年在苏黎世一家老裁缝店定制的，我偏爱这种有故事的物件，胜过橱窗里千篇一律的流行款。难得现在的年轻人很少会去这种地方定制衣服了。秋白，你这个未婚妻品味很特别。秋白，听说新能源那个项目，董事会又有异议了，是吗？王董昨天还给我打电话，他说担心你太年轻，经验不足。妈，在家里不谈公事。怎么，在自己家问问还不行吗？林小姐，你父亲在海外投资那么成功，他一定教过你做大事的人，最忌讳的是什么？父亲说，做大事的人最忌讳被短视者左右。就像下棋，如果每走一步都要向围观的人解释，那这盘棋永远下不完。真正有远见的合作者不会在项目刚起步时就质疑领航者的能力，而是会先看航向是否正确，再看舵手是否坚定。林小姐不愧是林家的女儿，留下来吃个饭吧。看来之前调查没错，季秋白和他的继母感情确实不太好，更像竞争对手。你母亲好像很关心你的工作。是啊，很关心。他一直希望我父亲把更多业务交给他侄子打理。原来如此，不过他好像很喜欢那家裁缝店。你应对得很好，比我预想的还要好。毕竟是林家的女儿，总不能丢脸。谢谢。谢什么？谢谢你刚才站在我这边。下周末有空吗？帮我一个忙。什么忙？需要你帮我做一次艺术投资顾问。我有什么报酬？当然，既是从不亏待合作伙伴。好。微微，早点休息。季秋白，如果你知道真相，还会这么对我吗？某个角落藏着我的宇宙，
谁隔着玻璃都猜不透你名字在哪颗星球。我想着眼光很独到。季总也是年轻有为啊。这是我的未婚妻，我也想让她长长眼。这手串哦，太太请便。这橄榄核手串很有雅韵，是梅林老树的铁盒，颗颗色泽红润、饱满透亮。这金属与佛头搭配，融入了现代的雅致格调。这盒身很有岁月感，这穿绳织技精巧，很有东方美学的雅致格调。没想到太太对艺术藏品有如此研究，讲的也不差。这件藏品跟了季总和太太，也算圆满。估价多少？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去年在佳士得拍卖了一件成色差不多的藏品，成交价是180万。刚也和季总聊了很多，太太又如此的专业和识货。这样吧，166万，一口价，与太太和季总交个朋友。行，既然价格合适，聘未婚妻的。刚才判断的很准确，这是顾问费。这太多了吧？值得。你不是还说林氏最近在国内考察艺术基金项目？是，父亲有这个意向。那这笔钱就当是季氏艺术基金会给未来合作伙伴的一点诚意。这笔钱你可以拿去做前期调查，或者做任何你想做的事。你为什么要帮我？我相信你的眼光，也相信我们会有更长远的合作。季总，今天公司有会议，1个小时后开始，咱们该出发了。待会儿我让人送你回去。这是云顶酒店的 VIP 卡，顶楼有温泉和理疗。最近看你气色不太好，去调养一下。谢谢。对自己好一点，你值得。苏小姐，您奶奶今天的免疫疗法很顺利，医生说各项指标都在好转。主任，我筹到了一笔治疗费，明天我就去把治疗费全部补上。对，用最好的方案。进。什么事？这是纪氏新能源产业深度报道策划案。人物特写，行业分析，资本博弈。你准备怎么拿到这些材料？当然是作为记者拥有的方式。穆医生，你别太得意。据我调查，您前不久才收的50万咨询费，汇款方是永昌地产刘总的太太。您猜，如果把这个信息和永昌地产最近的财务危机一起放到财经版头条，当然，我不是在威胁你。这是纪氏新能源报告授权书。如果这个系列做得好，将是您今年最大的业绩。而我想要的，不过是财经板块负责人和独立工作权。穆医生，你比我想象中的更厉害。财经板块的新闻报道与您预想的一样，穆小姐报道能力出众，公司的股价又高了3个百分点。你该叫她季夫人。高新科技交流酒会的参会情况，总结好了吗？
统计好了，包括您特意交代林氏在海外的投资的详细资料。找个机会给他，他肯定会认真研究的。他会抓住这个机会，努力往上爬。是。这是我的未婚妻林薇。没想到这位小姐对高科技也有研究。谈不上研究，只是我的父亲时常教导我，看一个行业要看趋势，看一个企业要看价值创造。既是在这个领域上面至少解决了3个痛点。他总是能说到点子上。我先失陪一下。你怎么出来了？我看你一个人站着，累了吗？不累，只是有点不真实。哪儿不真实？这一切，如果我说，对我来说，关于你，都是最真实的呢？ 내 안에 가둘 수 없는 애태는 맘은 널 찾고 같은 자리만 맴도는 나 지새는 밤오적대 不用说抱歉。生生。 真的是你啊，生生！你怎么在这里？你们认识？他怎么叫你生生？生生是我的小名，这是我以前的朋友沈月。沈月，好久不见，介绍一下，这是我未婚夫季秋白。啊，未婚夫吗？是的，沈月，好久不见，你什么时候回来的？昨天。这位季先生，幸会，我是沈玉。 生生的大学同学，以前一起做过题。沈先生，没想到会在这儿遇见，幸会。我也没想到，你变化很大，我差点没认出来。人都是会变的。秋白，我渴了，能帮我拿杯热茶吗？好，红枣枸杞茶。适配。生生，这到底怎么回事啊？你怎么在这里？那个季秋白……沈月，我现在叫林薇，季秋白是我未婚夫。未婚夫？你什么时候订婚的？为什么我一点都不知道？ 还有林薇，你什么时候改的名字？你奶奶知道吗？沈月，我们5年没见了，这5年发生了很多事情，而且我现在过得很好，真的。过得很好？哼，生生，你知不知道季秋白是什么人？他是季家的私生子，现在跟整个董事会斗得你死我活，你掺和进来干什么呀？你调查他。我这是关心你，跟我走。 现在离开还来得及。沈先生，秋白，沈先生好像对我的未婚妻很关心。毕竟认识多年，关心是应该的。谢谢沈先生的关心，但是现在微微有我照顾。哼，季总。 他从小就独立要强，最讨厌的就是别人替他做主，对吧？沈月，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秋白，我有点累了，能送我回去吗？好。沈先生，
希望下次见面是在更正式的场合。我们走。沈玉是我大学学长，我们已经很久没联系了。你生气了？没有，只是觉得沈先生好像很了解你，连你小时候独立要强都知道。我们大学时一起做过课题，所以聊过一些家里的事。薇薇，嗯，你还有什么事瞒着我？你希望听到什么答案？我希望听到的答案是，无论你对我隐瞒了什么，但至少现在站在我身边的这个人是真的。秋白，我不用解释。下周我要去欧洲出差，大概1周。这么突然？德国那边的合作方临时安排谈判，我不在的时候，照顾好自己。也离沈玉远一点。我希望听到的答案是，无论你对我隐瞒了什么，但至少现在站在我身边的这个人是真的。到底什么意思啊？我不在的时候，照顾好自己。也离沈玉远一点。季秋白，你真的疯了！不管你看不看得上季秋白，这次你回国了，都得回去见一见。反正你的信用卡我已经停掉了，季氏和我们林氏未来有很多的合作机会，强强联手。你给我把态度摆正，好好和季秋白聊聊。哎，你们航空公司怎么回事？我是坐头等舱来的，我的行李还没有运下飞机吗？再这样我要投诉了。本来行李就烦。不好意思，林小姐，行李货盘那边故障了，工作人员正在人工处理，真的抱歉给您带来不便，您消消气，这是您的橙汁。怎么回事啊？对不起，对不起，我马上帮您处理。我这是今年最新的修稿，叫你们公司来处理，原价赔付。这位小姐，这件衣服是全新的，如果不介意，请先拿去应急。谢谢。这是？你是？这位小姐，服务人员工作不易，还请体谅。好。季总，董事会汇报会安排在明天下午3点。资料都准备好了吗？是的。另外，您准备送给太太的礼物，会直接送到她的公寓。季总。是
你怎么提前回来了？谈判顺利，就改签了航班。你就吃这个？我不知道你要回来。本来呢，给你带了件衬衫，结果在回来的路上出了点小意外。这个是诚心准备的。这太贵重了吧？这个配你上次那个米白色裙子刚好，喜欢吗？喜欢。薇薇，我有点想你了。喂，爸爸，我见过那个季秋白了，在飞机上，跟照片上不太一样，真人更有意思。我改变主意了，我想跟他试试。5分钟之后，把车送到酒店楼下。季秋白，我亲自来找你，这次你逃不掉。下午3点有时间吗？要不要来接我下班？好啊，半个小时到。조금씩 시드는 꽃처럼 심장이 내려앉아 季秋白，네가 오신 가슴에 관통한 눈물 떨어질 검은 지옥분 나에게 你好，我找季秋白季总，有预约。是林小姐吗？季总交代过了，您直接乘坐他的专属电梯到顶层办公室。我等会儿跟你说。你比我想象中来得更快一些。今天怎么让我来公司了？我订了一家特别好吃的餐厅，不知道能不能赏脸和我一起去啊？走吧。我找季总，告诉他林薇来访。抱歉，林小姐，季总正在会客，暂时不便打扰。你有预约吗？会客？什么客人？抱歉，这属于季总的私人行程，我们不方便透露。你，他有女朋友，那还跟我相亲？耍我？不对，这张脸好像在哪儿见过。是他，那个收钱替我相亲的替身，他怎么会在季秋白身边？林小姐，这么巧啊！你谁啊？别挡路！沈玉，或许我们可以找个地方聊聊，关于你眼前看到的，我想我有些信息你会感兴趣的。沈玉，没听过。沈家？哪个沈家？林小姐快人快语，沈家如今的根基并不深，但关键在于找到一个合适的盟友。好，你想跟我做盟友，凭什么？就凭我知道
现在站在季秋白身边那位，真名叫慕云生，24岁，是一个职业相亲替身。而你呢，林小姐，正是他的雇主之一。他收了你的钱，替你去见了季秋白，任务是婉拒。但现在看来，任务不仅失败，他还鸠占鹊巢，演的连自己都快信了。你调查得很清楚，所以呢，你是想告诉我季秋白被一个冒牌货给骗了？那可真是天大的笑话。不，季秋白他肯定知道。是吗？以季秋白的手段，他不可能查不到慕云生的底细。他知道他是替身，也知道他的真实身份和目的，但他依然选择把他留在身边。为什么？一个冒牌货对他有什么好处？我想，一个无依无靠，还有把柄在他手上的记者，完全可以成为他最听话的传声筒和舆论工具啊！你说这么多，无非是想拉我下水，对付季秋白。可我为什么要帮你揭穿那个冒牌货，让季秋白丢脸？我还能跟季家联姻。可帮了你，我能得到什么？第一，揭穿慕云生，季秋白固然丢脸，但他完全可以反咬一口，说你花钱雇人欺骗他，到时候谁更丢脸？第二，跟我合作，我们的目标是一致的，不想看到他们在一起。第三，沈家是不如季氏，但我们在海外和某些特定领域有季氏没有的资源，就比如说林氏一直想进入北欧新能源市场，沈家可以负责牵线搭桥。你想怎么合作？很简单，暂时不要打草惊蛇，我们需要更多证据。沈先生，你说这么多，可不仅仅为了对付季秋白吧？你对那个慕云生……她是我的学妹，我只是不想她在这场危险的游戏里陷得太深，最后被人弃如敝履罢了。好，我同意合作。林小姐，预祝我们合作愉快。季总，请坐。季总，好福气啊！未婚妻不仅人美，听说对新能源的见解也很独到。微微确实比我想象中懂得更多。赵总过奖了，只是平时听秋白聊得多，耳濡目染罢了。那我考考林小姐，季氏在沿海城市的储能项目，你觉得最大的风险点在哪？不是技术，也不是资金，而是地方利益协调。沿海的旅游和渔业生态敏感，储能站的选址和后期维护需要平衡企业利益和民生，处理不好，再好的技术也会在落地时受阻。说得好，季总，你这未婚妻不简单。他总是能抓住核心。你刚才回答得很好，比我们项目组那几个副总想的还透彻。真的吗？不是客套话。我从不在这方面说客套话。你是怎么想到地方利益协调这点的？之前我看过一些类似项目的失败案例，技术领先不代表能落地，人心才是不可控制的变量。你有时候成熟，不像这个年纪的人。林家的女儿总不能只会逛街喝茶吧？冷吗？不冷。今天谢谢你，赵总是个关键人物，你的表现帮了我一个大忙。应该的。走吧，未婚妻，我带你去个地方。
잊혀버린 이밤 거리의 불빛조차你经常来这里吗？压力大的时候，看这里的海景，会觉得自己没那么渺小，也没那么重要。你也会有压力大的时候。当然，我觉得自己的人生就像在走钢丝，不能停，也不能回头。你走得很好。因为我没有退路。5岁那年，母亲生病了，我跪在季家大门外求他们救人。那天下很大的雨，我跪了6个小时。最后是管家实在看不下去，偷偷给了我一点钱。所以从那时候我就知道，怜悯和等待没有用，想要什么就去争，就去抢，哪怕不择手段。那你母亲？她去世了。在我被接回季家的前1年，所以后来父亲接我回去，我不敢，而是应该的，是我应得的补偿。我明白。你明白？我明白没有退路是什么感觉，也明白，如果想要得到什么，就要付出代价。微微，我有时候真的不知道，站在我面前的到底是谁。什么意思？没什么，可能是今晚太累了。走吧，送你回去。想告诉他什么？告诉他我是慕云生，是个骗子。告诉他这一切都是假的。木姐，这是你要的季氏第3季度新能源财务报表分析，还有竞争对手的数据对比。谢谢。下午的选题会的材料准备好了吗？都准备好了。我看您脸色好像不太好，要不先休息一下吧？没事，昨晚没睡好。今天的海没有那天的好看。工作顺利吗？还行，想你了。哎，木姐，你在笑什么？谈恋爱了？别瞎说，赶紧准备开会吧。怎么样？穆小姐，您奶奶今天的指标很稳定，新疗法效果不错。谢谢。奶奶，我好像做错一件事情。我本来只想拿到钱治好你的病，可是现在我分不清自己是谁了。有时候我穿着那些昂贵的衣服，说着那些林薇该说的话，我会觉得那就是我。在哪呢？我在外面忙一点事情。这么晚了还在外面？我最近有一点忙。辛苦了。没事。你有没有什么话要对我说？路上注意安全。对了，我让人送了点东西到你公寓，记得签收一下。什么东西？回去你就知道了。早点休息，别太累。你也是。慕云生，
你完了，你真的完了。诚邀我的未婚妻于下周一参加季氏的慈善晚宴，我相信这件礼服你穿上一定会惊艳全场。如果我只是沐云生，还能穿上它站在你面前吗？你想从慈善晚宴上动手？没错，那是季家主办的活动，到时候媒体云集，季家所有有头有脸的人物都会来现场。我要在所有人的面前揭穿沐云生的真面目，到时候我看季秋白怎么保他。风险很大，季秋白不是坐以待毙的人，所以我们需要更多的证据。你不是说他奶奶在住院吗？这就是最好的突破口。你想从老人身上下手？我只是想要真相而已，别告诉我你心软。别忘了，你接近他，不也是为了利用他对付季秋白？我会派人去医院调查，拿到病历和缴费记录。不过什么？他是被迫卷入这场游戏的，他是无辜的。无辜？他抢了我的身份，抢了我的未婚夫，你还说他无辜？我们的目的是季秋白，我在他身上发现了个秘密。什么秘密？简单来说，季秋白只是季家的私生子。很好。秋白，新能源2期的项目资金迟迟批不下来，你到底在等什么？资金不是问题，问题是技术路线需要再验证。你也知道，上次的储能方案在极端环境中测试，出现了数据偏差。数据偏差？我看你是在故意拖延。这个项目当初是我亲自点头的，正因为是你点头的，所以才要更加谨慎。他这话什么意思呀？如果项目失败，损失的不是我一个人的生意，而是整个季氏在新能源领域的公信力。你的意思是我现在不足以承担季氏的决策？新能源项目的技术报告，我会在下周提交。季总这是想干什么呀？什么意思啊？那季总，这个项目我倒要看看，凭他自己能走到几时。准备好了吗？如果我说没有呢？那就等你准备好吧。走吧。各位，感谢各位今晚的到来。季氏慈善基金会一直致力于农业、商业、经济的发展，但最近公司做出了改变，因此季氏将不仅注重商业价值，更致力于创造社会价值。接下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实践。我们打算……怎么回事啊？怎么不说了？对啊。这个是他，这个是他吗？好像还真是啊，好像就是他。季总，看来今天的项目介绍出了点绯闻呢。刚才季总说季氏致力于创造真实的价值，那么我想请问的是，如果一个连婚姻都可以虚假表演的人，他
他口中的真实又有多少可信度？如果连枕边人的身份都可以搞错，那么季总对季氏的投资和项目规划，又如何让投资人和股东放心呢？就是啊，说的没错，说的一点没错，这谁能信得过啊？对，秋白，这怎么回事？这是什么情况呀？慕云生，那不是财经版的记者吗？季秋白的未婚妻居然是个记者冒充的，这戏可太好看了。我不明白你这话什么意思，但是我的未婚妻就站在这里，你说的虚假表演，恐怕是你误会了。抱歉，忘做自我介绍了，我叫林薇，林氏集团的林，而大家眼前的这位穆小姐，正是顶替了我的身份，妄想欺骗季总，成为季氏集团未来继承人的未婚妻。真的假的？这也太胆大了吧！对啊，就是啊。各位，我叫慕云生，是都市财经日报的记者。刚才这位林小姐所说的都是真的，但是我对季秋白的感情也是真的，并没有掺杂其他任何的目的。穆小姐，你不觉得这样更可怕吗？从相亲对象到专访记者，再到主动提出联姻的林家千金，慕云生，你这身份转换的速度，连最优秀的演员都自愧不如啊！各位都是商业精英，想必都明白一个道理：如果一个人可以为了钱办名媛，为了新闻接近采访对象，那么他口中的真爱究竟有多少可信度？更让我感到担忧的是，如果季氏集团未来的女主人是一个可以为了机会不顾一切向上爬的职业替身，那么季氏集团未来的战略布局、商业机密，在他眼里又算什么？穆记者，我理解你想向上爬的心情，出生平凡不是错，但错的是你不应该把人生的捷径建立在对他人信任的践踏之上。想必季总也知道该如何取舍了吧？看看你干的好事儿！季氏集团的继承人未婚妻是个骗子，私生子包庇冒牌货，这就你给我的交代。我会处理的。处理？你怎么处理？现在董事会都炸锅了，他们要求立刻罢免你副总裁的位子。现在我给你两个选择：第一，立刻和那个慕云生断绝关系，召开记者招待会，澄清这一切都是他的阴谋，你也是受害者。第二，下个月和林薇订婚，我们利用庄主的资源，先稳住董事会啊！如果我说不呢？季秋白，你别忘了，我既然能给你，也能收回来。哼！喂，生生，你在哪里？安全吗？我在家。你可千万别出门，记者把你们报社和公寓都包围了。你需要我过来吗？不用。他回来了，我先挂了。秋白，我们可以一起面对，我们可以开记者招待会解释。解释什么？解释你怎么收钱冒充别人？解释我愚蠢到被一个替身欺骗？我可以说我们是真心相爱的，那些都不重要。相爱？莫医生，你一个小记者，一个职业替身，你能帮我什么？啊？帮我对付董事会？帮我挽回股价？还是帮我安抚林家？所以你对我从来都没有过真感情，那些海边的话，那些说想我的话，都是假的。对不起，但只有这样才能保护你。这重要吗？这很重要。季秋白，哪怕一刻
你对我的感情是真的，你是真的喜欢我这个人，而不是因为这个身份。我以为你是个聪明的人，知道这场交易该怎么进行。交易？没错，交易。我给你钱和资源，你完美的扮演一个未婚妻，我们各取所需。可现在，你把一切都搞砸了。所以，你一直都在利用我。对不起，为了保护你，我不得不这么做。天亮之前，赶紧收拾东西离开这里。你奶奶还能在医院住下，不然怎么样？季秋白，难道你还要对我奶奶下手？随你怎么想。我说了，天亮之前。忘不掉的，是先离开的，是没有资格挽留你的双手，紧紧拥抱着你了。对不起，想念你的呼吸，我才失去你给的。我要离开一段时间，奶奶拜托你照顾，钱我会还给你。再见，季秋白。季秋白，因为你的私人问题，让公司损失20个亿，还有什么话要说的？我愿意承担所有责任。承担责任？你承担得起吗？其实秋白在职多年，工作能力有目共睹，不如这样，派他去云溪村。对啊，我们公司一直想开发那边的生态旅游，但这个项目的难度非常大，当地的村民十分抗拒开发，负责人去了3个月也一无所获。如果你能啃下这块硬骨头，那这个事件也算是对公司有一个说法。对，那边确实有难度，就应该这样，这么做合适。好，我去。给我3个月时间，如果拿不下云溪村的项目，我主动辞职。我觉得他可以。哼，又是城里来拍几张照片就走的。村长，你做啥子？我要投诉隔壁李二牛家的猪老是偷用我浇菜的水洗澡，我就没见过谁家猪那么爱干净的。他家猪爱干净，你得反思。那猪的媳妇儿不也是被你天天投诉，说是味道大，二壮摸的办法才宰了吃的。记得当时你们家也没少分到肉吧？村长，你是？我是记者穆云生，我想在咱们村住一段时间，将咱们村的特色和风土人情，通过纪录片和文章的方式，让更多观众了解到咱们村。乖乖，是记者？是啊。哎呀，真的是。村长，你不是说城里来的都是想查我们的竹林，抢我们的房子吗？你个瓜娃子，这可是记者，是来帮我们宣传的，是让大家都知道咱们村的好。你个土鳖，你懂啥子？去。来，记者朋友，这边请。哎呀，你看我们村啊，哪里都好。小穆，晚上来家吃饭啊？不得行，穆记者答应今天用手机叫我看那个短的剧来，好看的很。所以说，穆记者今天要在我家吃。你是谁呀？我是季氏集团派过来的，想过来聊聊村里的旅游开发。又是来拆我们房子的，滚！上次来的那个人说要在我们这儿建什么度假村，
要把我们后山的竹子都砍光，你也是吧？对，我们祖祖辈辈都是靠那片竹林吃饭的，你们城里人只知道赚钱。我不是来砍竹子，我们可以聊聊保护性开发。不谈，请回吧。先听我说嘛，村长，古茶树申报下来了。好啊，好啊，回去说。走。这手艺啊，传了3代，现在的年轻人都不愿意学，说搞这个不赚钱。好多老祖宗留下的手艺啊，就是这么失传的。饿了吧？叔去给你做饭啊。村长，不用，歇着吧。村长，哎呀，也没什么好东西啊，都是家常饭。来，吃。你先。你们认识？合作过吧，算是故人。对，故人。哦，这样啊。不过能在这儿遇上，也算是一种缘分啊。吃，别客气啊。是啊，生生，没想到能在这里。季总，不要叫得这么亲密，容易让人误会。来，尝尝这个，自家塘里挖出来的，绿色，无污染。是好吃。那个，其实你说，我有一个好的主意，我想到咱们可以把手艺和旅游结合起来，让游客体验编竹篮，然后可以让他们把做好的竹篮买走。这个主意不错，可是有谁会来咱这山沟沟啊？那个，其实我……你说，你也吃。尝尝，这个好吃。季总找我是有事要谈吧？对，这是我们公司刚刚开出来的开发新方案，不砍一棵竹子，不动1寸土。你说的是真的？我看过村里的地形和资源，咱们可以做生态民宿、竹林徒步、竹编体验、茶园观光，所有的项目都以村民为主，公司只提供设计，还有营销支持。四星呢？改造民宿需要钱，村民们可拿不出来。公司可以提供无息贷款，从后续的收益中分期偿还。那这条件也太好了，好的我都不敢信。村长，给我1个月时间，我先改造3家样板民宿，如果大家不满意，我立刻走人。行，那咱就试试。回头啊，我带你去老陈家，刘寡妇家，还有村口李奶奶家的老宅，你先看看咋改啊？行，来，村长，我吃饱了，我先回去整理资料了。我觉得这要真的带村民们过上好日子，不能只是纸上谈兵，高谈阔论谁都会，我们还是要做一些实际的事情。你说呢？对，是这个理儿。那你慢着点啊！哎呦，季总出大事了！村口家李二牛的猪跑了，现在需要人手帮忙，你有时间过来帮忙吗？来了，猪跑了可不行啊！季总，走，帮我砍柴去啊！
走。季总，我家的那个电视机看不了目击者帮我投屏的那个短剧，可以帮我调一下电视吗？行，马上过来。你先走，先走。好。你。要是游客来了乱扔垃圾，坏了我们山泉水怎么办？要万一赚不到钱，你们拍拍屁股走了，那我们怎么办啊？是啊，就是啊。来，大家看，这里还有这里，我们打算建立生态厕所，还有垃圾分离站。我们还计划成立村民环保队，工资呢就从收益里出。这个好啊。还有前期投入还有风险的，由公司来承担，这叫对赌协议。3年后，如果平民的收入达不到现在的 1.5 倍，公司全部补贴。白纸黑字，具有法律效应。原来是这样啊，不错。小季，你为啥这么坚持啊？这个项目对你们公司来说也不算大呀。以前我觉得商业就是算计和征服，但在这里，我看到李奶奶拿了一双草鞋去作为感谢，村里的孩子可以因为几本旧书高兴半天。我觉得这些价值比报表上的数字更加重要，所以我就在想，有没有什么办法，既可以留住这些，也可以让大家过上好日子。说得好，季总说的是啊。好啊，咱这山沟够有盼头了啊！小季，不管这事儿成与不成，树都代表元溪村，先谢谢你，还有穆女士啊，谢谢。今天村长说你帮村民干活，把胳膊擦伤了，没事吧？没事儿，小伤。擦这个。谢谢啊。有人吗？有人吗？余生，余生，余生，有没有伤到哪里啊？能动吗？我脚崴了。忍着点，必须马上回去。快走！不用你。你是想让伤势更重，还是想让全村人在山里冻一晚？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下午我看见你问李奶奶泉眼的事情，他们都在外面找，我猜你应该是走得太深了。那天晚上在我公寓门口说的话不是真的。董事会和林家压力是其一，但最重要的是
当时的情况太晚了，我父亲的手段我清楚，只有让你彻底离开那个漩涡中心，离开我身边，你和你奶奶才能暂时安全。那些伤人的话，是我能想到最快让你离开的方法。所以你就选择用最残忍的方式推开我。季秋白，你凭什么替我做决定？你凭什么认为我不能和你一起面对？因为我害怕。云生，我习惯了算计和权衡，我习惯了把人和事物放在利弊的天平上，可你是我人生计划中唯一的意外，是唯一让我感到失控和害怕失去的变量。我当时真的慌了，只能用最蠢、最伤人的方式。我以为那样可以保护你。来到云溪村的这几天，我做了很多事情，不仅是为了公司的任务，而我也想再靠近你一点。我想看看没有季秋白未婚妻头衔的慕云生过得怎么样。我也想让你看看褪去季家副总裁外壳的季秋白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这里的日子过得很慢，很简单。我做了很多我永远都不会做的事情，帮李奶奶推车，跟着老木匠学手艺，甚至想给你做顿饭，虽然很难吃，但这些让我觉得我好像又重新活过来一点，像个人，不只是一台只会算计的机器。我不求你立刻原谅我，但至少给我一个机会，不是作为季秋白，而是一个在努力去学怎么去爱，怎么去承担的普通人。重新认识一下，好吗？我们先回去吧，季总。像影子追着光梦游，我可以等在这路口，不管你会不会经过。每当我为你抬起头，走左边。左边？那边路平。大夫说睡前要冷敷20分钟，别嫌麻烦。天凉，先暖暖身子，酒精度不高。谢谢。你的胳膊没事吧？不疼。没事就好。在山上说的话都是真的。哪一句？每一句。从想护着你到喜欢你。季秋白，我怎么知道这次又不是另一种精心设计的阴谋？现在我在这里，
不是谁的棋子，也不是为了任何事情，只是季秋白，我想告诉你，我对你的心意没有附加，没有谎言，只有我自己。季秋白，我怕这又是一场精心设计的梦，醒来以后又只有我一个人。我知道，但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证明的机会？用我往后的每一天来证明。云生，对不起，让你受了这么多委屈。遇见季秋白那一刻起，我们之间的一切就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谎言。而现在，累吗？不累，比写稿子刺激多了。你呢？我是说董事会那边。随他们去吧。现在这里最重要。喜欢这里吗？喜欢。喜欢这里的每一寸土地，喜欢这里简单真诚的每一个人，也喜欢在这里看到的不一样的季秋白。什么样的季秋白？会蹲下来给小鸟包扎伤口，会笨手笨脚的学编竹篮，也会毫无架子的和村民们一起坐在土地里面喝酒的季秋白，比那个坐在季氏集团顶层办公室里穿着昂贵西装的季秋白真实多了，也可爱多了。我以前是不是很糟糕？是，骄傲、算计、自以为是。可也是那个季秋白，会在雨夜里面背我下山，跟我说他害怕失去。人真的很复杂，不是吗？那现在这个可爱一点的季秋白，有没有资格邀请慕云生小姐再给他一次机会？不是补偿，不是交易，只是一个正在努力改正的普通人，去认真的重新追求他。季秋白，你知道吗？我在云溪村的这些日子，也重新认识了我自己，不再是那个需要扮演别人、夹缝中生存的那个慕云生。在这里，可以真实的做我自己。我可以坦然的说，我爱这片竹林，爱这里的老人孩子，也可以坦然地面对自己的感情。我原谅你了，不是忘记了你曾经给我带来的伤害，而是我选择放下它，也放过曾经的我自己。因为我发现，我还是会为你心跳加速。生生。
这次不用等了。我再也不会让你等了。这项目确实和我们之前的不一样，没有大规模拆迁，还能带动村民就业。这个项目很好，有社会价值。经过董事会同意，就交给你负责这个项目了。沈玉是不是要走了？订了下午的机票，那边有个学术交流项目，要待2年。挺好的。他还让我替他向你道歉，说他不该用自己的方式干涉你的生活，也不应该和林薇合作，给你带来了那么多麻烦。那就好，他能放下，也是一种事啊。对了，林薇也回去了，林家那边我父亲会跟他们解释。你父亲也同意我们俩的事儿了？这样当然。走，带你去个地方。去哪儿？到了你就知道。走。我们的开始充满了谎言和试探。我曾经是季家的私生子，也是为了权力不择手段的副总裁。我戴着面具生活了太久，都让我觉得利益才是永恒的，直到遇见你。云生，你让我明白，卸下伪装，坦诚相待，是多么幸福的一件事情。你为了奶奶独自扛起一切，你善良，你坚韧，有才华，你让我看到了生活的另一种可能性。秋白，我在季氏也站稳了脚跟，我终于有底气向你许下一个未来。我没有华丽的辞藻，也没有惊天动地的诺言，但是我有颗真心，我想用余生来证明。穆云生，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我愿意嫁给你。云生，谢谢你，谢谢你愿意相信我，谢谢你给我一个家。这场始于谎言的相遇，终于在坦诚和爱意中走向了圆满的结局。穆云生，我爱你。